裤子怎么这么像他在露屁股啊？帮你挡一下哈，兄弟，你这样不行，他超像在露屁股的啦！准备迎接疯狂时代的终结。我真的每一次看这个暗黑破坏神永生不朽的这个 patch notes， 他每个都写的超级中二的。不好意思，帮我配一个很史诗的音乐。当疯狂时代走向高潮，战鼓回荡于整个圣修雅院，艾贝奇特纽特的野心粉碎了夏佛荒原仅存的脆弱与和平，释放出我们的第14次重大更新，手墨之君将于12月17日上线。为什么每一次的这个都很像中二病发作？他写的这么……他这边是疯狂时代的中烟将至，懒人包新地图开放，新的主线任务有新的怪物，还有2个新的子区域。然后这边是稍微介绍一下新的区域是长什么样子，但是他全部都写的非常的中二文字。他嘴巴到底要怎么闭起来？他的胸口有好多双手手在保护他的重点部位露出来耶，他不给你们看那个头哎。虽然刚刚讲了这么多这个更新的内容呢，但是因为我只有36等啊，所以呢这些内容都跟我没有关系，我们就继续拿我们的主线吧，哈哈哈哈哈哈！不是呗，聊天等啦，继续解这个主线任务吧。我还有查一下巴哈，基本上巴哈就是说先练到60等，否则免谈。然后就It is done。不是，等一下，喂，不是，我在跟他讲话，干嘛呢？不是，这看起来怎么这么不妙啊！我毛蛇侧面的什么？这边还有怪！太轻松了，这个恶魔，你还好吗，凯恩？他直接跌倒在那里，爬不起来。最近啊，还有在讨论说想要看哈利波特。其实我哥是个哈利波特迷，可是我自己反而都没有看过完整的哈利波特。外授于他们的产地嘛，还是什么的，以包于他们产地。你们的产地不就是我的胸部吗？还要找吗？有一坨很大的卡在我鼻腔里面，它出不来。怎么来？它真的超大的，但是它卡住了。我没想过鼻涕卖色，我那样算不是？还好吧？加我好友。我怎么被绑住了？维拉。他也太帅了吧！为什么他可以有这种单人打斗超帅的那个动作剧情啊？喂！这什么女主角待遇？他也太帅了吧 ！Demon Hunter， 他把我解救出来了呢。I suggest you leave this place as well. Now get out of. 他要去狩猎恶魔，他纯路过，他纯路过还这么帅，为什么啦？什么这用jump scare， 然后呢？保护大门。保护，怎么有陷阱啊？有了！他直接保护守卫也太烂了吧！超爽的啦！好恶哦，怎么那么虫啊？懂。直接打赢他啦！法希尔王。他的手有一个超毛的手伸出来吧？刚刚那个动画是什么啦？是神了！打击就这个吗？太大只了吗？什么的？他嘴巴好大哦！我靠！我居然毫发无伤，吓我一跳！超重！里面有个超丑的怪物要出他怎么是人形蝎子啦？我宁愿他是丑蝎子，也不要是人形蝎子，你们知道吗？是人形的，好恶心哦！是如此我被升等的特效吓了一跳。这个游戏里面的效果，你可以不要就是这么的棒吗？什么？这不会是解谜吧？
点亮4个角落的灯，指引道路，让中央变成白昼。这样子，那可以吧？有没有？我刚刚就想应该是4个角的吧？乌啦乌啦，火锅好聪明，你看，那是当然的。怎么办？武艺潮最开放的 ，OK。获得战利品有钱人，我是有钱人吗？阴茎种茶，因为我在念他的游戏 ID 啊，念出来怎么了？你们自己想歪的去面壁思过哦。哦哟，又被我自己升等吓到！又被吓到。我国的钻头双马尾这种特色很可爱吧？突破我心房的钻头，什么东西啦？嘎起的请加1。哇塞，这里有果果大人的嘎庆粉吗？哈哈哈哈！哇哇哈哈！你们真恶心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冲破房子了，差点要被单掉！哎，我的熊没上传呢！等一下！太多火了吧 ！Vile parasite! 弹幕游戏，我记得还有个什么技能的鉴定什么的啊。哦，新的熊人变，我可以变熊人呢。我变熊男了。我变熊男哦，大家。好啦，各位观众朋友们呢，再次来跟大家宣传一下《暗黑破坏神：永生不朽》呢有新的版本更新内容。虽然说我今天还没怎么玩到，毕竟等级不太够，我快够了。你看，我快60等了。有新的宝石、新的地区，还有新的装备，然后大家都可以出来探索看看。有兴趣的话，可以点击我们的链接，现在就下载《暗黑破坏神》。不好意思。暗黑破坏神永生不朽，我觉得我今天中文特别差，一直在那边讲错字。等一下，为什么他这裤子怎么这么像他在露屁股啊？帮你挡一下哈，兄弟，你这样不行，你这样会害我被编台。他超像在露屁股的啦！大家拜拜，拜拜。